房贷紧缩加上第七波信用管制双重冲击，上半年乐观的房市情绪马上被浇了冷水。看到最新推案市场概况，八月明显买气降温，房市灯号从热络的黄红灯降为稳定绿灯，来客组数、成交组数乃至于新成屋户数都呈现下降，反观预售屋推案量却是上升。根据《住宅杂志》的调查，北台湾928档期的推案预估量达到了2619亿元，是比去年同期年增了47%，而百亿以上的个案就多达了8个。即便推案量是上升，但是市场的信心恐怕还是会受到现代力的冲击。前两三年前几波的这个打房，再加上平均地权条例呢，使得建商其实前两年已经推案量已经有一点限缩，到今年呢、觉得看起来还不错就要推了。那在这种情况之下呢，你是不得不推，但是现代力下来之后，整个市场是会受到限制的，所以明年呢，大家又会开始会把这推案量减缓，就是要把推案的数量速度都会缓慢下来。到了下半年才有这些干扰的情形，可能建商他已经规划好的时程，他可能就按照时程上场。再加上说，其实像满水位的情况，他一开始也是相对之下比较影响成屋、那或者是说打炒房的情况，其实呢相对之下也是像是必须要即刻去跟银行面对申贷的这些成屋案，可能会是海啸第一波。那相对之下预售案他可能都会去再有一段观察的时间哦，所以这样的情况之下，可能有些建商他就按照他的时程表来去做上场。所以我们可能看到928有一定的量体哦。928档期预计推案量再创新高，还有不少有意赶在今年底上场的大案，毕竟从上半年就已经开始准备了，但买卖双方已经不同调，甚至预估明年上半年推案量可能也会反转下滑。像之前的新兴安，它其实也跟所谓的预售市场是相对之下没有关系的，因为新兴安它也是成屋要去做购买的时候，它才去有办法去做申贷，可是呢，当时的因为信心大振，所以它当然也会去带动预售市场。那现阶段来说，因为这样子的信心问题，它同样会影响预售市场的买气。可以去观察，如果接下来的预售市场上面真的有案子想要走延推的情况，可能就会是一个确立这冷气团来袭的一个征兆。如果说今年下半年的买气上面确实相对之下比较不足，那这样的情况可能也会延续到明年上半年。央行在喝完咖啡后，银行房贷状况更为吃紧，又直接点醒房价不断上涨的不健康走势，必须采取手段措施。从冲击最大的成屋市场，这股氛围逐步笼罩预售市场，需求转弱。我们会说建商其实有几个压力，第一个压力是当买方变得观望的时候，那个信心有受到打击嘛，那毕竟对他们销售会有直接的影响。第二个压力是建商的余屋贷款也剩下了30%，对于一些小型的建商，他资金周转不灵的话，那他可能就会受到影响，他就会希望尽快把他案子卖掉。如果房价还是这么高的话，总销的量他应该还是会维持在一定的程度，但是推案的案量，就是每一个案子的数量呢，是有可能就会稍微比较保守了。对于有些建商，他可能会观望说，我等可能明年中旬景气比较态势比较明显之后，再进一步推。央行第七波信用管制堪称史上最严，除名下无房的首购族、喜欢现金买房的高资产族群外，几乎冲击所有的购物族群。未来房市买气降温，房价涨势趋缓，甚至下跌，几乎都是必然的结果。面对政策突然出手，初期可能都是市场最恐慌的时刻，尤其担心滥杀无辜，央行还会再提出排除条款，到时候供需恐怕又会有变化。TVBS 新闻连日就选台北报道。